因为中国大陆是在上午7点45分的时候宣布的，那么日本出来回应的时间大约是10点11点左右。其实呢，回应的就是日本的官房长官林芳正，他之前是外长，所以对于这个台海两岸的情势也相当的了解。那林芳正的回应是说呢，日本的立场向来都是希望透过对话来维持台海的和平稳定，他们也认为说维持台海的现状是非常重要的事情，而且呢，他们也会来向中国大陆的官方来表达他们的立场，所以现在不排除就是在一个时机点，也是在5月26号跟27号这个日中韩三方的领袖会谈的时候，日本会就这个场合来对于中国大陆表达对中国大陆发表的对环台军演的关心，所以日本也希望透过这个场合来表达他们的立场。那么，针对北京这次的军演，还有外媒分析是要安抚激进派，这代表对岸出现了什么样的政治角力吗？我们再把时间交给慧云。好，没错。其实外媒对于这个环台军演这件事情呢，也是有多种不同的解读。那根据路透社，他们是引述了美国的智库大西洋理事会里头的全球中国中心的客座研究员宋文迪的说法，他认为说，那北京现在都已经很明显的说这一次的军演是惩戒，但他认为说真正的惩罚还没有开始，也就是说这个可能只是一个讯号，那真正会做什么来打击台湾，这个可能是之后必须要关注的。另外 ，BBC 呢，他们也访问一位独立的国务分析师，他们认为说，就是因为中国大陆必须要在赖清德总统就任之后做点什么，来表达说他们对于台湾政权的不认可，也是为了要安抚说大陆的国内的激进派的民族主义者必须要有所行动。那军演就是他们选择所做出的回应。不过，针对这个事情其实在这个日本的学者有不同的看法。这个是日本的教养大学中国研究助理教授陈佑化，他认为说，这个520是就职大典，但523中国大陆才宣布要军演，这中间3天的时间，可能就代表说北京的高层要来针对台湾的我们的总统赖清德就任这件事情呢，有过内部的辩论，就是要做什么，或是做到什么程度，这个中国大陆内部可能有些讨论的。那另外呢 ，BBC 的分析师也认为说，其实中国大陆在这一次呢，在环台军演之后就已经做出了很多的文宣，在网络上我们有看到他列出说什么战机、什么武器、什么船舰，那这些呢，可能也是这个有史以来最挑衅的一个文攻武吓的行动哦。不过呢，还有分析师认为说，这样子的军演呢，有可能只是预告着接下来还会有类似的军演。那尤其是说，如果当两岸其他的选项消失的时候，包含说对话啊、沟通这些选项逐渐消失的时候，会变成说武力会是变成唯一中国大陆会选择的一个选项。这个呢，就是还有待观察的。好，谢谢慧云。不过当然还是希望呢，不要真的有动到武力的这天。那么对于共军围台的这个举动呢，国防部也严阵以待。有游客就发现疑似是国军的飞弹车进驻恒春半岛，请资深记者何一信带我们了解。看起来隐秘的停车场，但却暗藏玄机，因为仔细一看就会发现停车场里头疑似出现了2辆飞弹运输车。虽然当时天色昏暗，但可以看得到大货车的上头疑似就搭载可以发射4枚飞弹的弹箱。而经过军事专家仔细研判，眼前的2部怪异车辆疑似为熊2跟熊3的飞弹车，而他们出现的地点23号的傍晚就在屏东恒春半岛的一处停车场。原来同一天，大陆的东部战区就宣布在台湾周边的海空域从事军演活动。虽然国内的民众以及社会氛围没有太大的波动，不过国军已经悄悄的动起来。因此，这2辆飞弹车在当天的傍晚就紧急来到屏东的恒春地区。由于这个地方接近西南海空域，而且还有核电厂，因此面对这次的威胁，国军的飞弹车也在第一时间进驻应变。因此也要提醒，如果目击看到的游客，不要随意的披露地点，才不会影响国军的部署计划。休息一下，稍后带您关注有男驾驶违停路边遭到盘查，但是他看到警察却心虚脚踩油门逃逸，还是被逮。而另外封麦多年的歌后江蕙是不是要为了本届的金曲奖复出呢？经纪人有最新回应了，稍后我们带您一起掌握。
一刀划开，外表鲜红的爱无芒果，里头露出黄澄澄的果肉，用手一拨，水分沾满双手。但农民忧喜参半，就怕价格太高吓跑顾客。今年气候异常，该下雨不下雨，该冷不冷，该热不热，日夜温差又大。你今天看它结果了，过2-3天去又没有了。因为全国爱无芒果最早采收的屏东县，去年平均批发价格每公斤不到50元，但